主料，茄子200克，五花肉泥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蚝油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茄子洗净切管刀状，绞好的五花肉泥放少许盐拌匀即可。锅中倒油放肉泥，大火炒香，倒入茄子翻炒，放2大勺蚝油纸，放少许盐，放适量水，大火翻炒至收汁即可。烹饪技巧，因为蚝油汁偏咸，所以盐我只放了少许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